想象一下，在一个阳光明媚的午后，教室窗户突然碎裂，冰凉的海水伴随着气泡涌入，打破了原本的明镜。站在浪潮前方的是我们的讲师小恩，他穿着结合古典与科技感的服装，手中的全息投影面板在水光中微微闪烁，正冷静地观察这场突如其来的混乱。而混乱的源头是一位愤怒的章鱼家长，他挥舞着触手大声抗议，因为那张写满蒸发、凝结、降雨的纯文字讲义，让他的小章鱼学徒大脑打结，完全看不出水流运行的规律。这正是大脑在面对抽象资讯时的极限。当我们试图用文字描述科学循环或时间轴时，过多的叙述会让视觉型学习者感到疲惫，甚至产生认知超载的现象。当文字描述已经无法承载动态的逻辑时，我们需要一种方式让这些资讯灵魂出窍，将抽象的指令转化为大脑能直觉吸收的空间地图。这里要介绍的就是人鱼视觉地图语法。它能将简单的代码透过逻辑运算，瞬间转化为清晰的流程线条与几何图形。首先，我们要建立一个专用的代码区块，这就像是在文件中划定一块结界，告诉人工智慧系统，接下来输入的内容不是普通笔记，而是绘图的指令。接着是决定图表延伸的方向。以水循环为例，我们设定为 TD， 也就是由上而下。你会看到原本散乱的代码骨架立刻顺着重力感垂直排列。在处理复杂资讯前，先定义好处理的范围与发展的方向。有了这层逻辑基石，后续的细节才会有条不紊。现在我们要建立节点。当代码中的关键字被方括号包围后，它们就会在画面上弹出，变成了实体的方形房间，将抽象概念固定下来。这里有一个实用的技巧，区分代号与标签。英文字母代号是让电脑记忆的索引，而括号内的中文字才是我们真正要让观众看见的说明文字。当节点准备就绪，我们只需要使用减号与大于符号，就能在房间之间接上透明的滑水道。画面上随即长出带有动态流向的箭头，将逻辑精准地串联起来。最后一步是执行渲染，在那道湛蓝的光芒闪过后，原本枯燥的符号会自动重新排列，一张结构完整、带有完美循环箭头的视觉图表就这样出现在大家面前。这套语法最棒的地方在于，它将对齐、排版和间距计算这些苦工全部交给系统自动处理，让创作者能专心建构事物之间的关联。若是用传统绘图软体手动拉框，可能得花上半小时才能调出满意的比例。但现在，透过这种文字输入的方式，同样的效果在10秒钟内就能完成。只要将课文交给人工智慧，它就能直接生成语法块。将方向改为由左至右，朝代更迭瞬间变成逻辑清晰的时间轴。在写作课上，也能变换成树状大纲，从核心主题向下延伸出各个论点，脉络一目了然。校庆教学成果大会即将到来，这将是检验我们能否将标题、表格与流程图工具融会贯通的时刻。好的教材并非字数的多寡，而是在于是否搭建了稳固的思考阶梯。希望这趟建构旅程能为你的学习带来启发。如果喜欢这支影片，别忘了按赞、订阅并分享。我们下次见。